行啊，鱼子。这是我老板。哦，行，于老板，你今天想去哪里玩？我想去海边玩。好。你来了？你有没有尝到海水是什么味道的？柠檬味。柠檬味的。刚才不是在前面玩吗？而且那边有一个海，有一个海。我爱中国，亲爱的母亲。要小的还是大的？要大的。要大的。你喜不喜欢你的新玩具？我要走了，拜拜，拜拜，宝贝。爸爸。爸爸给你打开啊？对。哎，好了，不连了嘛啊！拜对喽。这把排骨，对，排骨鸡呀。好吃，好吃，那你多吃。这骨头有，没有肉了是不是？没有肉了。那你吃玉米吗？吃玉米有肉。
可在做呢。我不是呢。妈妈吃完了。妈妈吃完了。对呀，妈妈吃完了。今晚吃吧。你别吃呀。我没吃这个酒呢。小口吃，吃的太多了。有了。真棒。先去屋里那个收拾一下衣服，是吧？让你等妈妈收拾完过来你再吃，好不好？你再吃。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好，等妈妈啊。等妈妈回来再吃啊。那再吃。你吃了吗？你吃了？没有偷吃啊？没有。真棒！太棒了，宝贝，吃吧。Ready? Let's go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.